九龍市區巴士路線 X6C 由九巴營辦，來往美孚及香港仁同醫院。特快路線 X6C 乃首條以 X 字開首的九龍市區專營巴士路線，深水埗、旺角一段走線與綠色線相同，去程沿東九龍走廊、啟德隧道前往九龍環商貿區，回程則取道中九龍繞道直達佐敦。X6C 線為九巴目前兩條只於星期一至五全日行走，周六及假日不設服務的專營巴士路線之一。歷史開辦背景：為配合深水埗及油尖旺區乘客前往九龍環商貿區的需求，運輸署和九巴在2021至2022年度巴士路線計劃中，建議逢星期一至五上午繁忙時間增設綠色線特別班次 X6C， 由美孚開往九龍環。路線改動沿革2021年8月23日，X6C 線投入服務，於星期一至五早上繁忙時間由美孚閃向開往九龍環。2022年12月28日，增設下午回程服務，於星期一至五17:45及18:05由九龍環開往美孚。2025年6月2日，由九龍環延長至香港仁同醫院，並提升至星期一至五全日服務，往香港仁同醫院方向過啟德隧道後，經啟福道、啟祥道、宏光道、常悅道、常怡道、宏照道、長業街前往成昌道，往美孚方向則沿成昌道、長業街及宏照道返回原有路線，往香港仁同醫院方向增停啟瑞轉車站、啟成街、林華街遊樂場、常怡道、香港仁同醫院西行站及香港仁同醫院東行站，取消原有位於啟福道及宏照道之巴士站，往美孚方向增停香港仁同醫院東行站及九龍環常悅道站，由美孚開出服務時間為7點正至20點正，由香港仁同醫院開出服務時間為8點15分至21點15分。2025年12月8日，來回方向於深水埗區及油尖旺區增設分站，使其介乎美孚至油麻地一段之停站安排與綠色線看齊，往香港仁同醫院方向增停青山道與洲西街、光昌街、大埔道西洋菜里、美敦道油麻地眾坊街及加士居道衛理道站，往美孚方向增停元州街佛祥街及荔枝角道大南西街站。2026年2月23日，往美孚方向改經中九龍繞道及佐敦道，不再途經啟德隧道、東九龍走廊及加士居道，增停佐敦道、高鐵站、佐敦廟街及油麻地寧波街站，取消拔萃女書院站。收費：全程收費7.8元用車。現時此路線與綠色線合共獲派19輛雙層巴士作掛牌車，居型分佈如下：9輛富豪 B9TL 12米 AVBWU， 8輛 Enviro 500mmC 12米 ATENU， 2輛比亞迪 B12D 12米 BED。用車須柯打 2A 102、117、118、214及948A 鍵。由於此路線途經專營巴士低排放區，除特別車務調動外，用車必須達到歐盟5型或以上排放標準。使用狀況：根據巴士路線計劃，此路線載客情況如下：2022年最繁忙1小時內載客率為60%， 2023年平均載客率為65%。